红方被击中手，不是可以。第二回合。为职员判决，红方被击中头，黑方被击中脚。红方被击中头，第三回合，第二回合。第三回合。红方被击中头，不是可以比。比赛结束。比赛结束，黑方四分，红方零分，黑方胜。EPW 混合组剑十七。